吧。我听说那附近有一个闹鬼的酒店，你要是胆子够大，你就去试试。祝你好运啊，我们北京见。今晚还有房吗？只有一间，其他的还在打扫，只是里面有一面老镜子。千万不要碰那面镜子。
我操！姐都会好的，孩子，不要紧，马上会好起来的。